心高雄本州谢土典礼，典礼开始，请主计官林总经理、陪计官林副总、李处长就位。上香。中华民国102年5月20日吉时，3联科技研究发展中心高雄本州谢土典礼，3联科技林总经理率全体同仁、贵宾以及工作人员，以鲜花生礼，虔诚感谢天地诸神、地基主、土地公，保佑3联科技高雄本州研究发展中心全体人员平安，事业兴隆。3联科技林总经理，请敬拜，3鞠躬。献爵，请林总经理献爵。献花。献果。献传。献亲。礼成，鸣炮。高雄本州启用仪式剪彩开始，恭请林董事长、林总经理、林总经理夫人、林佳庆林副总、张副总、李处长、陈建筑师、总。请工作人员奉简。
请董事长、总经理带领贵宾剪彩。来看一下镜头嘛。好，我们就好。谢谢。刘总也今天特别从大陆赶过来哈，谢谢大家今天来参加这个我们研究发展中心的启用仪式。那虽然因为外面的公共工程啊还有一点这个延迟哈，比方说我们台电应该送电了，那今天各位这个冷气还没有开，我们还临时租用了这个发电机哈来应急备用。不过各位可以大致看整个的外观啊是已经有就绪了啊，这个特别要感谢我们这个现场的筹备小组啊，在这个陈荣华的认真的努力之下啊，有这个样子啊。3年很快，我记得我来公司啊的第2年3年就在南部设立的办事处，那时候在惠民街，1982年来啊，我是1982年的时候到公司来，然后1982年这边就在高雄。我们高雄办事处刚成立的时候啊，只有2张桌子，我都还记得那个桌子1张买200块钱。好，到现在我那时候丢掉我都觉得很可惜，因为那时候去跳怎么给拆船的那个船上船长用的桌铁桌子、铁椅子，晚上出差的时候正阳，有时候我们晚上就把桌上的东西拿开，没有去住旅馆，就睡在这个办公桌上。那时候也不是没有常派的人员哦，骑摩托车环岛做业务哈，从台北那时候还有个彭经理哦，然后从台北一路拜访学校，然后甚至骑到花莲大汉高职的哈，然后再绕回台北，这样打天下。那接下来我们很幸运的哈，在永湾的中油液化天然气接收站的第1期、第2期我们都顺利拿到。所以这里其实我们并不陌生哈，在这里真的在地经营的。如果我们去年能够顺利完工的话，正好是来高雄设办事处哦，1982年到2012年，正好30年的时候我们完工。因为现在就是行政措施总是会有一些 delay 的地方啊，所以我们到2013年这个时间。那今天挑这个日子哈，5月20号绝对不是因为马英九总统就职满第2任的一年，或者说他就职满5年。我想，可能很多在座的贵宾不太清楚哦，这个3年做的行业是计量的工作。那如果很多以前俗称叫度量衡的哈，今天是国际计量日，啊，国际计量日是就西元1800多年的时候，为什么各个国家有些人的长度，有些人的尺啊，是用国王的手肘长度，或者用他的脚掌的长度去算出来？大家觉得这样不行，所以在法国开了一个会，决定这种东西啊，要开始用米制，然后1米就是100公分，然后把这个制度建立下来。我们3年从事的就是这计量工程，今天是世界计量日，所以我们在这一期的这个杂志啊刚出来，这个等下各位贵宾在旁边可以看到，我们特别请了经济部的标准局的局长陈建山帮我们做了一个引言啊，这个写了一个序，特别介绍了这个世界计量日。那我们讲今天呢，在这里承蒙各位贵宾呢，还有大陆来远道正联的同事来这边来参加这个启用的仪式啊，我们非常重视这个研究发展在高雄。那特别是这个未来啊，我想全球气候极度变迁，地震，下大雨的时候下大雨，更需要我们公司啊很多计量的公司啊，计量的仪器、计量的服务，然后持续关心我们这个地球，然后协助人类了解我们居住的环境跟工作的环境，这是很重要的。那不过我还是要说回来啊，今天看到这个启用仪式啊，我引用圣经的一句话跟大家说明一下啊。他们说这个 house 房子啊是用砖块叠起来的，但是家啊是需要用爱才能够成为家啊，就是 a house made of bricks。那我们这里 home 是 made of love， 我们用爱才能够相同的一个延展中心建筑物的成立啊。我们这还看到有钢筋混凝土。
盖起来。最重要是我们以后这里能够产生怎么样的产品、怎么样的作品，还是要在这里工作的同事，然后能够把他们的创意、把他们的心情放在这里，那这个延展中心啊，才会有它的灵魂，才会有它实在的存在。我的建筑物只是一栋建筑物，延展中心要成为延展中心啊，必须要所有的同事这个齐心合力啊，才能够把我们这个延展中心啊能够发挥出来。那我们选择在高雄啊，在上次动土的时候，我已经跟各位报告过了。高雄应该是未来是一个海港，现在就是一个海港，应该是一个国际的大都市。那我们也希望在这个地方啊，能够抢在前头啊，因为我前天晚上才跟现在台湾的经监会主委管中闵管主委提过，未来这个自由经济贸易区啊，大概有几个试点，大概高雄会是很重要的一个试点啊。它的概念是电，那后面很多协力厂商就会变成他的工作伙伴，然后这样的一个发展概念啊，应该会在自由贸易区里面啊，我们这里会扮演很重要的角色。我们也希望这里生产的仪器，研究发展出来的，不管是光纤的仪器、正弦式的仪器，我们倾斜上坡的量测仪器，甚至未来我们是正在推动的这个地震仪或结构物安全检测的这些仪器啊，都能够在大家的努力之下，然后齐心齐力把它完成。那在这个过程当中啊，我们还特别感谢我们陈建筑师，还有我们华春营造的总经理啊，在我们这样不断的这个压迫他们的把时程赶下来总算今天在这个计量日的可以启动。那我们还有一些部分要持续的把更多的软件、更多的创意摆进来，让我们这里成为一个有生命的建筑物，成为有一个有生命的这个团体那才是我们未来拭目以待的那再一次谢谢大家，今天这么热，我们昨天还在担心昨天在rehearsal的时候担心今天气象局说下大豪雨，所以才把这个座椅本来从外面移进来。不过这样避免大家晒太阳没有淋到雨，也不会晒到大太阳。再一次谢谢大家，那祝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谢谢林总经理。那华春营造的杜总也为我们助勉一下。先送因为公司这个作品，这个艺术作品我们去年上梁的时候送给贵公司的是去年的龙年的版画，那今年送给贵公司的是蛇年的花好月圆。这是一个应该未来会很有名的艺术家，完全艺术创作的这样子。我们请林总经理接受。来讲个重的啦。那我就不客气收下来了。董事长、经理各位经理、副理那各位贵宾，我是华春营造的负责人。创业27年，看到今天这个场面，我在想说，我哪一天有那样的福分，跟林董事长一样，有一点老，但是他还把一个公司能够这样子的传承，这是我一直觉得说我想要做的。那很幸运的有机会来承揽这个工程。那华春营造从以前到现在27年来，从来没有把一个工程只把它当做工程在做。就好像总经理讲的，我们都真的很希望它是一个家。任何一个建筑它只是一个盒子，怎么把那个盒子里面的东西能够创造有家的感觉，有那种温馨的感觉才是真正重要的。也是我一直在努力、在期待的。虽然我们公司从创业到现在有大大小小获得了一些奖项，那很幸运的做完这个工程，我们一个比较大的工程，接着就是在日月潭要继续盖他们的教师会馆，日月潭的教师会馆。那我想这也是我们累积的努力。那其实我刚刚看了，我也在跟我们副总讲说，我们瞄一下还有哪个地方做的不好，是我们做的，还是谁做的？
是我们哪一个厂商做的，我们还会继续努力。谢谢，祝贵公司真的能够蒸蒸日上，谢谢。欢迎他，请他为我们讲几句话。来，我们欢迎沈姐。下面领导边总经理，这两位老爷们来甲咱做设计全时间建筑师所起来，咱这团队这个贵宾大家大家好。这个真欢喜咱3年比去年5月10日就来大陆好随大家。动作真紧今年4月22号，就来王岗你用人民这风调雨顺我想下天要有雨，今年也有雨意思就好我想咱总经理咱利用咱的运动精神咱的奥会精神咱的投资计划，唔是主创运动的我想咱是咱的台湾同款，要出去国家比赛。咱事前有一个投资计划，咱引用这个主传运动特技课的做这个建议小弟来讲2当外看到一间的公司安尼这个创立，我想咱台湾的经济，我想各具有机会经济咱现在跟少年辈大家都共同打拼，对台湾要有信心，咱的经济都像过去安尼。会当过来咱讲的创造一个台湾的基情这基情唔是讲咱用嘴讲，我是讲要用行动而且要找领导经理领导指定要咱出来甲咱分析能够风华再现，咱这个创造咱的理解，互咱后代都有咱的康会，但是咱留到台南去外国咱就去走我想咱遮拢真用心，感谢来参与这个会议祝咱3年会当事情成功，会当来创造咱的台湾新的经济，感谢大家。